老大，带你去实现亮亮的风海天一线，就在马祖等你踏入，别再犹豫，就让蓝眼泪拦下生活的疲累。跟着船老大新歌追蓝眼泪。我研究蓝眼泪已经有15年的经验了，我在这里特别为大家预告蓝眼泪最佳的景点跟最佳观赏的时间。跟着船老大新歌开箱蓝眼泪，我们一起出发追泪吧。大家好，今天是6月13号，跟着船老大新歌追泪不流泪，在这里跟各位介绍一下今天的潮汐。今天的干潮水是晚上的5点51分，月末的时间呢是8点51分。今天是农历18，南风，浪高是1.3米。今天呢是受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前2天刮的是大北风，今天开始呢已经要转南风了。白天呢有下一点小雨，大潮水，所以呢今天的水色会比较浊一点。不过有个好现象，就是云层比较厚，晚上没有下雨就可以观泪咯。今天的观泪景点呢，第一就是首选猛澳港，因为今天晚上的最低水位是5点51分，猛澳港大潮水涨潮要1个多小时以后，我们才会有水可以看到我们的蓝眼泪，所以观泪时间呢就会落在晚上的7点半到9点半。第二个，因为今天吹南风了，北边那边的风浪就会减小，所以今天第二个景点就会在福正沙滩。涨潮的时间呢是在6点左右。那我们去福正沙滩采星沙看蓝眼泪，最佳的时间就是7点半到8点半。其他的地方呢水色会比较浊一点，建议第二天再去其他地方。好，在这里跟各位报告完毕，跟着船老大新歌追泪不流泪，再见。想要知道更多蓝眼泪的资讯吗？请锁定船老大民宿蓝眼泪传调 FB 粉丝专页 IG Trip， 一起来追泪。